荣植，荣植，你快把我放开，把我放开！你答应我以后不再以身犯险，我就放了你。哎，你讲道理好不好？如果要不液态刘备殿的话，我怎么知道发生了什么？我不关心。我跟你说，你要是再胡闹，我就把你倒掉去。为什么倒掉？因为太高估自己的人呢，这里一定装满了水。我把你倒吊起来，看看这个水会不会从你耳朵和鼻子里出来。你太可怕了，你！我不管，你放开我！你放开我！放开我！放开！殿下，殿下，刘备殿又死人了。